英格兰和威尔士的铁路票价上涨 4.6%， 英格兰和威尔士铁路票价上涨 4.6%， 乘客怨声载道。政府表示，铁路票价上涨是为了投资铁路系统，但交通大臣承认，频繁的列车延误和取消让乘客感到沮丧。尽管政府计划将3家铁路运营商重新国有化，但票价预计不会因此下降。此次涨价涉及受管制车票，包括英格兰大部分通勤路线的季票、部分非高峰时段的长途返程票，以及城市内及周边地区的弹性票也将受到影响。大多数铁路卡的价格上涨了5英镑，但残疾人铁路卡除外。乘客们对此反应强烈，认为票价已经过高，涨价让他们难以承受。一些乘客表示，即使拥有铁路卡，乘坐火车的费用也远高于自驾。